我想先问一下，就是管主委昨天的那个关于自进去的跟网友一个对谈的过程，你们这边觉得怎么样？有没有一些问题是你们以前比较没有听过？就是没有，多数都是已经听过了，多数都已经听过了。那但是我们就很希望说，为什么我们希望办这样的活动？就希望有这样的问题，我们直接答复，有更多人可以听到。不然的话，其实很多问题是被一再提起。那我们其实答复，其实你应该注意到，有些问题在那边听到，今天在那边还是听到。事实上，在以前公听会也讲过，对，所以很多，甚至有些问题我们都已经做了调整的，很多人的资讯还是旧的，所以尤其对一个外籍陆籍开放，像刚刚就显然都还是没有讲清楚。但我们就希望越能够自己讲，把它讲出来，我想总是好的，让大家直接听到。那我们想问一下，就是另外就是关于这个修法的过程，就是你好像昨天有提到说，像这样子政策送到立法院以后再进行修法，这好像是第一次，是不是？也不是，你说当初那个政交税的政所税的事情，其实也是有类似行政院版本出来，然后在立法院用立法院党团的名义提出各种修正。所以那个时候也是照这样子做的，所以是台湾是这样子做，其实已经行之有了。对对，本来就有。其实这是一种方式，因为本来到立法院就已经超过行政院的范围。然后如果你今天有别的建议，事实上最好的方式透过立法委员，事实上任何立法委员都可以来提这样子。那关于这个自进去这种法案，那个立法的过程，你们未来会不会做什么样的修正？那现在因为已经进到立法院，我们就对过程我们无法修正。其他相关的，但是我昨天提到的一件事情啊，就是事实上也是因为这段时间这些事情，像福茂等于是后来再开公听会，它其实不可能对，不可能影响改变任何事情。那我们这个东西当初是到了立法院，因为以前制度上也没有要你开公听会，没有人要求你不太会做这个事情。然后后来是立法院要求我们才做，那当然因为立法院还没有开始审，所以我们是还有调整的空间。但我觉得这上面就给了我一个想法，所以那时候我们请我们同仁针对怎么改进政府效能，中间有一项政府效能要做的事很多。而且他们针对一项就是除了政策形成前怎么样跟外界沟通，他有一个名词叫做等像一些前策作业。我不确定这名词怎么来啊，但是我们大家正在讨论这个细节。这有点类似说我们之前可能我们要用某种跟外界咨询的方式，或者用公听会，就不带到立法院，我们就自己来办公听，征求大家的意见，就等于说这就不会出现这次的一些争议，说前面有问题我们听了，对，有道理，我们可以先说明，或者我们可以先改正。那等到我们拿出去的东西，至少已经回应了外面的一部分的问题，不可能所有东西，因为有些事情是我们觉得应该这样子做，跟大家意见不同。那这样的话，严格讲是应该回归到民主体制，在民意机关中间大家来讨论，是应该采用这个版本呢，还是另外一个版本，还是中间折中？但是我觉得中间像我们这次公听会以后做的修正，那堆意见，如果当初有这样子的机制，我们先走，那也许后面很多事情都不会发生。对，这是我们希望做到。但是我也特别提醒，就是因为各个部会碰到的事情，他面对的群体都不太一样，有些是直接对着一般老百姓，可是有些可能是直接对着业者，你说像金融业，它主要是直接对业者，所以大家处理这个问题的方式，你不太能够一刀切，我就定了一个东西，说大家都要一体适用。所以我们现在正在请他们跟各部会讨论，说这个东西执行上应不应该有某种差异化，什么样的部会要做什么样，这上面要先取得共识。我们的构想是这个东西弄完，也许在我不确定，也许一个月左右，我们希望给报院，以后就变成一个院核定的方案。在政府的做法是，院核定方案有时候不会要照做。那这样我们可以彻底改变过去说，政府跟外界不沟通，我连说制度上要改变这件事情，而不是说在个案上去改变。我觉得那会是更有效的方式。那像这样的改变，到时候能不能就是，如果有一个想法，要可不可以先把它做成一个比较好读的一个流程图，然后放到网络上给大家先参考。当然可以。然后开个公听会。像这类的事情啊，我甚至也希望说，假设我们这天先弄出一个版本来，因为我们刚才讲的都还是只是像做法的纲要大纲，那具体的细节怎么做，我们说的就拿我们这次推这个事情当做一个尝试，所以我们就先请一个人来，说大家告诉我们，你们觉得你们需要知道哪一些，我们想办法把它加到我们的做法里，做一个示范案例，将来给各部会参考。有点像 open data 的。对，我一直觉得那是很重要的。open data 的关键就是开放跟透明。
我现在讲的就是希望我们在整个程序上也开放透明，我们会朝这方面来做。哦，好，谢谢。那我们很期待到时候有一个类似的公听会，让我想我们现在也多了几次机会，你应该有点信心说，我不是只是随便讲讲，不是，对，我讲了一定会讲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